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为什么这么多人说他已经考完试了？据我所知，你们应该在下周考试才对呀。可能会有所偏差，但是应该不会差太远吧？大家把真实的考试在评论区中告诉我吧，但是不要忽悠我，我是很懂你们的。这3个副身份看起来都中规中矩，我觉得欺诈师也许会更好用一些，毕竟这可是可以克制时间之主、医生、诱饵之类的身份呐。相比之下，我的主身份吸血鬼就需要努力了。如果说我开局没有刀人的话，那么几场的刀人系列可能让我整局都在打酱油。虽然是这场地图好久没玩了，我打算用我6哥的特殊刀人法。首先找个人捣蛋一下，这样子的话，等会他就会替我报告了。这张地图啊，内鬼正常都在后面刀人，也导致船员在后面的防御力非常之强，大家的重心都放在后面，而我直接跳到前面刀人。正常路人局的船员都会被我杀一个猝不及防。不过吸血鬼有这第一刀呀！我橙色大奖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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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奖，这不正合我意吗？直接带走，不要忘记了，我可是欺诈的青色呀！这个橙色这样子喊，我想他大家我身份应该是人尽皆知啊，所以呢，青色，我看你怎么办。不说话可是不行的，直接质问一手，橙色不是大奖吗？搭了一个内鬼或者是中立。这个红色应该是一个警长啊，可以从我们内鬼的视野看见，他应该是到了一个中立，不会是幻影吧？不过这一切都不重要，在场的所有人难道没有人去怀疑一下这个青色吗？已经这么明显了，为什么不怀疑他？他如果解释2句我被欺诈了，你们不怀疑我都可以理解，他可是1句话都没说啊，来人怀疑他一下呀！这2方，那白色大胃王那个我看到了，我那个警长加魔术师，我变成鸡腿直接明亮。你看我说了什么？船员前面的防守力是不是很强？2号中立直接倒在那里啊！还好我的队友没有倒在那里啊，不过他也没有动刀就是了。划水时间结束，队友跟我一起脏一下这个青色呀！队友啊，拜托了，说点话吧，你不要告诉我你被瞎到了。哎，看来只能我独自努力了。大家投青色，橙色说他是诱饵，然后青色就报告了，这就不要我过多解释了吧。你说我是内鬼，没想到做个任务还被人说是内鬼，真溜啊！你比舅舅哥还溜啊！这是个瓜钱。虽然只有3票，但是还是成功将青色给票出去了。我的队友真的是这也没有票青色，一句话都不说，真的是太捞了。不过也没有办法，毕竟目前的杀魂觉醒只有匹配赛，所以呢，因为没有段位的存在，遇到的路人战力基本就是参差不齐的。不过我是真喜欢这个多技能模式啊，希望以后有3个技能，甚至是4个技能。其实这个破坏时间还是抓到不错的，晚破坏一点就可以勾引幻影出来。嘿嘿，可以非常 nice 啊，成功抓到幻影，现在再逃一个人就可以直接获得胜利了。我能抓到幻影，可以说我队友这个延迟破坏应该是立了大功。不过他之前的所作所为，我不懂他这个破坏是炸糊还是真的有这种想法。队友手下留情，把人头让给我。哎，那这一版的 MVP 还是我的，那没问题了，哈哈！感谢大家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